这里好美啊，美得像做梦一样。沈大人，你说什么样的感情才是这世上最美好的？我不知道。我想给你最好最好的感情，想为你做很多很多的事情，只要你开口，无论什么样的事情我都愿意为你去做。感情上的许多事我并没有什么经验，可我却懂人心。逐利避害是人的本能，推及情爱之事我想亦是如此。我并不认可在感情中为了满足对方便无条件地牺牲自己，所以我不希望你为了满足我的心意而背离着自己的心，变得不像自己了。那日你说亏不欠未来，不能许下一生一世但一生一世的承诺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倘若来日我遭遇强敌，命丧九泉，这一生一世不也就成了泡影？那日之后我便想了很多，换一种方式也许更好。笔仙同行问归路，难道不是一件更好的事情吗？比肩同行，不问归路。我无法给你一生一世，但我却仍旧可以给你一个承诺：在我有生之年，你若不离，我便不弃。我若不离，你便不弃啊。巧事这么热闹，要不要再去逛逛？